就是打电话去骂记者的，就是说怎么可以把我们家小琪说他是最丑的杨过，那有图为证。对，我后来看到他的造型呢，我就打电话去跟那记者说对不起，我不应该骂你。看他的造型，就是因为我知道小琪他头发很茂密，他头发非常多，然后又很粗，所以他头发是就是会往上冲的那一种。然后如果要梳这种头套，这种我不知道啦，就是会很好像戴不合，你就会觉得它有点像替身，或者是那种拼上去卡卡卡卡的，对不对？其实是有原因的。你说《神雕侠侣》原来不是我要演啊，我只是去唱主题曲。然后我在跟导演跟制片在聊的时候，他们就因为好像之前谈了几个主要角色，那都好闹掰了。可是那个所有的衣服跟头套都是按照那个原来设定的人去做的，我戴不下呀，他硬要我戴，所以那个时候头套是，你看这个时候是整个头套粘上去，最好笑，那我就戴半顶，然后就觉得哇，难怪那么不安全哦，脸的比例又怪怪的，硬要把那个头塞进去那种感觉是。而且那个时候，我觉得最为难的是，他要怎么入线？他不能笑哎，他们每一次跟你演，他不是会。而且那个时候，杨过其实我一开始很担心，因为一见杨过误终身，因为杨过是很俊俏的。然后就人家说你不帅，他说电视剧死都要帅。我说哦，原来你还知道。然后衣服也不是我的，不合身啊什么的。所以后来你看啊，就是到了《笑傲江湖》是我们的美术造型师张淑萍老师，帅帅。然后头发是我自己的头发，对对对，发量很多，难怪感觉比较平凡了。